永安27年冬，我濒死榻前，帝王冷面执笔，字字冰冷，碾碎了我半生恩宠。世人都说我是他最宠爱的皇后，是他命中注定的妻，享尽半生独宠，荣冠6宫。可此刻，他看着垂死的我，眼底无悲无痛，甚至带着一丝我从未读懂过的淡漠与疏离。一笔一画，字字诛心。原来这半生，我不过是他用来遮掩心上人锋芒的一块盾牌。虽为命中妻，却非命中人。100年之后，与朕合葬者为苏氏一人。这是梦吗？好真实的梦！阿姐，快些！内务府的公公来收画像了，可别误了时辰。此景怎么和梦里经历的一模一样？难道不是梦？公公，这是我阿姐的画像，辛苦你啦。宝儿，等等，用这幅更好。公公，请等一等，拜托公公了，这幅更合适些。既然是这幅，那咱家带走便是。只盼姑娘来日飞黄腾达，可莫要忘了咱家。若梦里所有的事情是真的，那我绝不要入宫。这一世，谢林，你追你的命中人，我寻我的意中人。这深宫，谁爱去谁去。阿姐，你方才到底在做什么？那画上的墨字糊在额头，像长了块痦子，这样怎么选得上太子妃？我要的就是选不上。可3年前的高僧说你命格贵重，有凤栖身，必定入主中宫。姑娘命格端正，此生贵不可言。凤栖之身，不过是为人挡箭，被人利用一生，连死都要求而不得。哎呀，我不是说话不好，只是担心阿姐前程。宝儿，这宫我绝不入。圣旨到，沈翰林之女沈超妍接旨。怎么会？那样一张画，竟然还是没能避开他吗？阿姐，你那幅画明明污了面颊，模样那般不周正，竟也顺利过了出山。看来从前那老道的话果然不假。阿姐，你生来就是命定的皇后。命定的皇后？不见得如此。梦里我记得谢林在大婚之夜带回来一个女人。赵妍，她是母后强塞给我的，身带祸国面相，姑思来不及，将她安置在偏殿便可，你无需介怀。在之后的日子中，谢林一直在我这儿，只偶尔几日去看看他那位侧妃。赵妍，你是这世间唯一的凤鸣，是姑唯一的皇后。等姑登基，这天下都是你的。臣妾只求能与殿下岁岁常相见。会的，你与姑注定要相守一生。灵儿，你竟糊涂至此，任由这身负祸国异象的女子怀有龙裔，你当真昏聩无知！母后，是太子妃先诞下祖嗣，有她的祥瑞在前，福祸相抵，定可压住一切不祥，不会有事的。原来我只是你用来护住心上人的一枚棋子，福祸相抵，好一个福祸相抵！赵妍，别怕，你我孩儿身负龙凤命，来日必定是君临天下的一代明君。既然情爱只是虚妄，那便只剩权柄可疑。待你归于尘土，我便登顶太后之位，执掌天下。或许这样，还能与他再见上一面。去请太医，乐安烧得这么厉害，快去啊！回娘娘，太医都去侧殿给小公主请平安脉了，说是太子殿下吩咐，那边离不得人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芷若，我们的孩儿便养在身边，但愿他如你一样，一生恣意闲散。至于太子妃的乐安，送去皇后那教养，将来出使最为合适。谢林，你好狠的心，欺骗了我一生，最后还要算计到我们女儿头上。我可以熬，可是我的孩子不能，我一定要想个办法将乐安送出去。带他走，永远别回来。阿姐放心，我会照顾好乐安的。放开太子妃，姑愿为人质，换她平安。阿姐，我带你走。宝儿，往事流转在你眼眸。阿姐，乐安已经交付好了，对不起。
情。阿姐，好阿姐，你发什么呆呢？那只是梦，是梦，不是真的。宝儿还在我身边。阿姐今日怎这般温柔？我倒真是有些不习惯了。这也是，我绝不会让宝儿再受到伤害。快些入店吧，我这法子定然稳妥，保准让你落选。咱们安安稳稳过完晨宴，傍晚就能一起回去吃晚饭。好。原来这路也不长啊，可前世的我为何就是走不出去？果然和梦中的前世一模一样，不过这一次我命由我不由天。原来早在初见之时，你就已经为他满心怜惜。诸位秀女，尽数摘去面纱，抬头正视。摘掉面纱，抬起头来。天哪，他脸上这块胎记也太吓人了，面相污浊不洁，这般样貌，怎么有资格参与遴选入围？此女本是万里无一的至尊凤相，命格贵重，奈何这胎记眼尽祥瑞紫气，福泽受损，命格破损，难登后位，无缘遴选。下去吧。不枉费我今早特地用染料涂了这半张脸。臣女告退。等一等，过来，让姑看看。殿下，你这胎记当真不是画上去的？殿下，臣女这胎记是娘胎里自带的，能见圣颜已是福分，臣女怎敢弄虚作假，欺瞒殿下。放心，姑对你不感兴趣，不过是担心这皇后面相流落民间会对姑不利罢了。既是如此，臣女在此预祝殿下早日觅得良人，此生福泽相依。等一下，母后，既然迟迟未出皇后面相的女子，不如将沈小姐封为侧妃，宫中秘钥甚多，总能驱除她脸上的瑕疵。谢灵，你为了让于芷若进宫，当真是费尽了心思。国师大人，臣女略懂面相，知晓这胎记即便是去了，也改不了骨子里的命理。大人说，是不是这个理？确实不好。若是强行驱除，难免染上欲盖弥彰之嫌，反倒坏了东宫气运。罢了罢了，本宫心烦得很，把这沈姑娘还有那个于氏都一同请出去，莫要在此碍眼。多谢娘娘恩典。沈姑娘，你说我一介女子怎会有祸国之兆呢？我们都是被那莫须有的面相之说害了的人，你说对不对？若无那场大梦，我或许会怜悯你。阿言，这副头面你先戴着，姑想为你冲冲喜，盼着咱们东宫能早日传出好消息。姑的嫡长子必得由你来生。他想和你有个孩子，却让我先怀上。我所拥有的一切，都只是为了迎接你的到来。沈姑娘，于二小姐，命格之事自有天定，没什么事我就先走了。上一世的经历让我无法心无芥蒂，此生能做到泾渭分明，已耗费我莫大心神。阿姐，我这眼来好用吧？那可是我闯荡江湖的弟兄给的宝贝，保管3天才退，连内务府的公公都没瞧出破绽。你那堆朋友在这紧要关河，倒总算是派上了点正经用处。不过阿姐，我心里一直憋着个问号，那可是皇后之位啊！古往今来，多少女子抢破了头。你若是成了后宫之主，那就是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。到时候想让谁跪就让谁跪，那是何等的威风！威风，宝儿，你且看这红墙绿瓦困住了多少芳魂。为后，到底还是为人之后，荣光系于他人身上，怎能恣意妄为？哦，阿姐，你费尽心思落选，是不是因为这心里头早就住了某位俏郎君呀？是，我心有所属，此生此世，至死不渝。心有所属，至死不渝。沈昭嫣，你逃不出姑的手掌心。这股森然的恶意，到底是谁？
为何总觉得有一双眼睛在背后死死咬着我不放？阿姐，你这一惊一乍的，看什么呢？这后婆连个鬼影都没有，怪瘆人的。没什么，大概是这几日太累，听差了。走吧。爹，我和阿姐回来了，咱们不入宫了。这扇门，在那个长达8年的噩梦里，我一次都没能回来。好啊！我就知道我沈家的女儿福大命大，不稀罕去那吃人的深宫受罪。爹在翰林院修了一辈子的书，太知道那高墙里的日子了。落选了是好事儿。爹，阿姐今天的气势，把那些平时眼高于头的贵女都比下去了。威风不威风无所谓，只要能全哈哈的回来，爹就放心了。爹，你是没瞧见阿姐今儿故意点的那个墨痦子，给皇宫的人全吓了一跳。这一世，我绝不会让悲剧再次上演。爹，今日女儿陪您喝，这第一杯究竟咱们一家能全活着吃这口热乎饭？再来，今日女儿要和爹爹不醉不归。阿姐，你今儿真是喝疯了，爹都醉得在书房打呼噜了，你非拉我出来放什么灯？当然是许愿啊，宝儿，咱们点3盏，一盏保沈家太平，一盏保你顺雷一生，最后一盏。喂，姑娘，我看这花开得好，与你相称。公子自重，思乡受受。什么自重不自重的？花好看，你也好看。记住，我叫江燕之。哟，这不是沈家大小姐吗？沈小姐这是要去哪儿？哪里来的小毛贼？沈大小姐，怎么每次见你都这么狼狈？没我看着，你可怎么办？沈昭言，我要出征了。去哪儿？关外吗？没关系，等下一场春风吹过枝头的时候，我就回来了。沈昭言，我喜欢你。等我得胜归来，你愿不愿意嫁给我？没关系，等我回来，你再亲口告诉我答案也可以。阿姐，你别吓我啊！你都盯着水面看了半晌了，怎么喊都没反应。江燕之，阿姐，你喝晕头了？怎么提起江燕之了？你忘了江家出了事，他就被发配边疆了，说是此生不许回京呢。唉，江家也就剩他一根独苗了。哎，阿姐，难道你们认识？算认识吧。刚刚回想起了一些和他有关的记忆。你们竟然是熟人啊，连我也不知道。宝儿，我们回家吧。江燕之，这次我们还能再相遇吗？阿姐，咱们都落选了，皇后娘娘干嘛还叫你去行宫参加什么宴会啊？这不明摆着要让那些人看你笑话吗？树欲静而风不止，既然有人想看这块胎记，那我就让他看个清楚。沈姑娘，行宫的轿子到了，莫要耽搁，请速速动身。沈姑娘这胎记似乎比前些天在宫里见的时候还要黑上不少啊。那位沈姑娘脸上的胎记看着真是不吉利，面相这东西若是污了，再怎么追也是白费。姑在问你，怎么不说话？回殿下，臣女自知冒丑，唯恐冲撞了娘娘与殿下的雅兴。若殿下觉得不妥，臣女离开便是。不必离开，姑只是觉得这胎记生得蹊跷，像是能随心所欲长短深浅一般。谢灵此人心思太过敏锐，上一世他掌权初期，有人为了分他的心，安排刺客暗杀我数次，全天下都以为我是他的软肋，可实际上他真正的心上人是在偏宫。沈姑娘，快过来，别在那儿偏僻处坐着了。这是上好的膏药，你拿回去试试，看能否去了这块胎记。这些可都是太子亲自寻来的，想必那晚之后，他对你也是上心的。
上心？他分明不信这是胎记，想让我当众露馅罢了。臣女叩谢娘娘恩典，只是这胎记长在皮肉深处，怕是劳殿下费心了。沈姑娘，不如试试，是否有效？可莫要辜负姑的一番心意。这味道是洗去脂粉墨色的水，若真能去了，那倒是一桩美谈；若去不了，怕是丢人丢大发了。怎么不是？还是说沈姑娘怕这药洗掉的不只是胎记？一旦涂下，墨色即消，到时候欺君罔上的罪名扣下来，师傅满门都得陪葬。涂啊，沈姑娘，为何不涂？阿姐，这个用手摸或者是水擦不会掉色的。那太好了。皇后和太子他们肯定发现不了，这墨水只有遇到无患子制作的水才能去除。殿下如此厚爱，臣女本不该推辞，可臣女自幼体质特殊，遇某些药剂则肤裂如割。殿下是想看臣女褪去胎记，还是想看臣女在这行宫当众毁容？太子殿下，大事不好了！余家二小姐在偏殿突然落水出事了。你说什么？看吧，这就是谢灵。前世我也曾见过她露出这般神情，可惜那从来不是为了我。母后，莫要忘记儿臣方才嘱咐过的事。胡闹！为了个余氏，竟连君主的仪态都不要了，简直不成体统。沈姑娘，若非要在你们二神间选，本宫更中意你，美玉微瑕。也总比那炽烈难招的要强。你这脸上的胎记，宫中秘方无数，总有法子驱除的。沈姑娘，不如就依太子的意思，封你为侧妃入东宫。将来若是……放肆！快松开娘娘！娘娘，臣女观你面色，便知您体虚气弱，食欲不振。您这段日子可是常觉后半夜心口发闷，脾脏处隐隐作痛。沈姑娘，你怎么知道的？前世皇后的症状便是如此，日日隐忍不发，看似无伤大雅，实则病根深重。回禀皇后娘娘，娘娘脉象虚浮，脾胃气滞，那是长期郁结、体虚疲弱所致。臣女读过一些医书，书上记载的病状和娘娘的有些相似。沈姑娘，若是你信口雌黄，本宫便治你欺君之罪。娘娘，臣女命在您手，岂敢胡言？您若不信，现在就宣太医瞧一瞧，看臣女说的是否属实。宣陈太医进陵。回禀皇后娘娘，娘娘脉象虚浮，脾胃气滞，乃是长期郁结、体虚疲弱所致。娘娘，这是臣美结交的江湖神医所赠，娘娘服下此丸，3日之内顽疾必除。你费尽心机给本宫送药，沈超言，你想要什么？莫非是想要那太子正妃之位？娘娘，臣女福薄，高攀不上皇家。臣女今日废此周章，只因臣女早已心有所属，望娘娘垂怜，与臣女一份亲笔婚书傍身，从此臣女婚嫁自由，也为娘娘的凤体清康沾一个喜上加喜的名头。好，本宫准了。这事我一定要将命运牢牢掌握在自己手里。沈姑娘，马车已在偏门候着了，您慢走。多谢，哪怕你心思缜密，算计周全，也算不到我拿到了皇后的亲笔婚书，从此挣脱东宫这座牢笼。继续扑腾呀，这就是报应吧！扫兴的东西，天死也是活该。这些人太可恶了，冷眼旁观，凉薄至此。救我！于芷窝，怎么是你？救他，救谢灵心心念念的人，简直是给自己徒添堵碍，耗费心力。他虽是谢灵的心上人，可所有过错皆源于谢灵，他本身并无罪过，无辜之人不该枉死。快来人！沈家姑娘也没顶了！救命！救命啊！如月间微亮，昏黄落地。沈昭燕，你在远方眺望，耗尽所有目光。救我做什么？滚去救你的命中人！自难行。有个
瞧瞧，殿下到头来救的，竟然是余家那位姑娘。救我做什么？殿下既然心疼余二小姐，何该亲手护着才是？何苦还要多此一举？谢林，你不是想要护她周全吗？今日我便让你在大庭广众之下，再也藏不住这份私心偏爱。完了，咱们刚才议论那余家二小姐的话，怕是全落进殿下耳朵里了。快走吧，没看殿下的脸色吗？再待下去命都没了。散了，都散了！惊扰了殿下，你们担待得起吗？快走！这群人方才为了讨好谢林，不惜对于芷若冷嘲热讽，肆意欺辱。他们永远不会明白，谢林方才迟迟不发怒，从不是不在乎于芷若，只是为了在皇后与满朝权贵面前刻意避嫌，保全自身名声。沈姑娘，多谢你，刚才在水下，我以为死定了。余二小姐客气了，臣女不过是顺路，谁落了水，臣女都会救。阿言，姑果然没有看错你，既能舍身救下芷若，这般人善和美，姑心甚慰。姑想，既然你对她这般大度包容，将来你们一同入了东宫，定能和睦相处，为姑分忧。太子殿下怕是误会了，臣女救人只求问心无愧，并非是为了入纳东宫。再者，皇后娘娘那边早已给过臣女应允，臣女面部有损，福泽微薄，许臣女自择婚嫁，永不入东宫。母后的应允，沈昭言，你是真不明白，还是在跟姑装傻？在这大梁天下，凡是姑看中的，谁也拦不住。可若人心不服，殿下抢回去的也不过是个活死人。人心，那种虚妄无用的东西，姑不在乎。姑只知道，这天下都是姑的，何况区区一个你呢？真想给这个厚颜无耻的人来上一巴掌。是啊，殿下富有四海，权倾朝野，可殿下连自己心中之爱都不敢在光天化日之下承认。沈姑娘，你在胡说什么？为了护她周全，竟要找一个无辜之人做替身挡箭。殿下，这种躲在女人背后的行径，臣女只觉殿下懦弱。沈昭言，你当真是能耐了，竟敢和姑顶嘴了。面前的谢灵身上并没有少年人该有的气息，难道果然你也入了那场梦回来了？既然如此，殿下更该明白，你的命中人可从来不是我。那又如何？命中妻是你就够了。沈昭言，姑可以给你体面，但你要记住，在这大梁江山，凡是姑想要的，便没有得不到的。姑想知道，你心底那个所谓的人，到底是谁？是不是江燕之？告诉姑，你心中藏着的那个男人到底是不是他？他在边疆镇守，你与他不过几面之缘，为何竟敢为了他三番五次挑衅姑的底线？殿下既然自诩能掌控天命，又何必来问臣女？你是姑亲选的皇后，这天下除了姑，谁配拥有你？殿下富有四海，怎么却对自己这般没信心，连自己心爱的人都守护不了？你算什么男人？那是什么声音？昭言，你在这儿啊！江燕之，你回来了。昭言，我回来了。江爱卿不请自来，所谓何事？殿下，臣在关外做了场噩梦，梦见有人在欺负臣的未婚妻。今日臣特来带她回家。未婚妻，这一世真的和前世不一样了。江燕之，你这是要当众掳走姑的太子妃吗？殿下，当年若非臣回来的迟了，昭言所嫁之人本应是臣，你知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？臣14岁时就没和殿下开过一个玩笑。我想起来了，
为何梦中鼓哨吹响那天，来的为何是宝儿？当年的我是故意在画上染墨，只为等江燕之从塞外归来。宝儿为了我着想，偷偷的换了画。后来他自知坏了事，于是便趁江燕之与谢林对峙时，他便假扮江燕之来救出我和乐安。宝儿，为什么是你？他呢？江燕之呢？阿姐来不及解释了，宝儿带你走。可终究事与愿违，他没能带我出宫，江燕之也没能。娘娘，此次江小将军去了关外，就不回来了。燕之，带我的乐安去塞外自由自在的活着吧。谢林以为他送走了江燕之，就能留下我的心，可他不知道，从那一刻起，我的心就已经随着那马蹄声碎在万里相隔的荒原上。为了迷惑谢林，我营造了乐安假死的消息。娘娘，您吃口药吧，为了小公主，你也得保重凤体啊。乐安离开的时候，脚是冷的。燕甲说塞外的梨花开得很美丽。祸国灭相，姑当初就说过，那于侧妃是个天生的克星，现在连姑的嫡长孙女都没了。娘娘，太医说小公主是先天不足。胡说！太子的仙命绝不能毁在一个妖妃手里。殿下，救救我！我什么都没有做，我只是想陪在你身边。芷望，姑登基在即，绝不能出任何差错。为了这江山的海晏和亲，为了姑的贤明。娘娘，于侧妃那边已经断气了，殿下吩咐以庶人之礼厚葬。够了，不必告诉我，我不想听了。用一个美人换取海晏和亲，他谢银何乐而不为？一朝梦醒，终使帝王本无情。陛下，娘娘这病早已损了根本，如今怕是熬不住了。还有多久？就在这1、2日了，陛下，请节哀。不必等到100年之后，合葬之事，现在就可以。他真的回来了，他按照约定回来，不是梦里的韩冬。昭妍，你这脸上涂了什么东西？跟个小黄猫似的。没什么，一点江湖玩意儿，回去洗掉就好了。江燕之，给姑把手放开！陛下旨意，边疆大捷，召臣回京领赏。太子殿下，臣归心似箭，没误了这春日宴。领赏？我看你是来抢人的。沈昭妍，你果然一直在骗姑。什么胎记，什么面相受损，全都是你为了等他回来的幌子，对不对？是又如何？殿下既然心有命中人，又何必在意臣女脸上的污迹是真是假？沈昭妍，沈昭妍，你竟敢欺骗姑！殿下慎言，朝妍如今是臣的未婚妻，殿下若要问罪，臣一并受理。爹呀，沈姑娘怎敢在那位面前这般说话？殿下口口声声说我是你的命中妻，可这份皇后娘娘亲笔所书盖有凤印的婚书上，写得清清楚楚，臣女已有未婚夫。太子殿下还请慎言。沈昭妍，姑当真是小瞧了你，你竟能求得母后。姑原以为这一切不是江爱卿的一厢情愿。殿下错了，并非一厢情愿，而是一见钟情，两情相悦，死生不改。好，好得很。沈昭妍，你总能给姑惊喜，可你别忘了，姑是太子，只要姑愿意等，等姑登基之日，这天下的一草一木都得听姑的。谢林，你注定要两手空空。江燕之，她是姑的皇后，你敢抢，姑便让你死无全尸。殿下，梦该醒了。江将军劳苦功高，既然回京了，便好好歇着。沈姑娘，姑送你的那份大礼才刚刚开始。这不是沈家大姑娘吗？后头跟着的这位将军好生威风。爹，阿姐回来了，江小将军也回来了，快开酒窖拿好酒呀！让江将军见笑了，家妹性子顽劣，实在是活泼的过了头。我知道的，昭妍。
我先去把这胎记洗掉，你等我片刻。这时，终于做回自己了。带他走，求大哥护住阿姐的孩子。重来一次，我命由我不由天。燕之，这些年在关外肯定吃了不少苦吧？为了能见你，吃再多苦也不算什么。昭妍，哎呦呦，阿姐你们就别秀恩爱了，都羡慕死我了。我芳芳可在府门口听亲俗说了，江小将军这一路回京，那是日夜兼程，足足跑废了5匹上好的千里马。这江小将军是生怕晚回来了一刻，阿姐就被谢林内苏给抢了去，或是跟谁定了亲，不要他来。说好要在梨花开的时候回来，我不能食言。我害怕再食言了，老天爷又要惩罚我，罚我一辈子不许和你说话。昭妍，等下一场春风吹过枝头的时候，我就带聘礼回来。是啊，上辈子出征前，我们也是这般约定的。可谁能想到，那一面竟成了死别。万幸，那些事情都没有发生。那些事情都没有发生。燕之，时隔多年，再见时，你还是那个赤诚的少年，我也依然是你的昭妍。江小将军一表人才，也算配得上我家朝颜。这一世，你就在我手到能到的地方，不是在城墙之下的遥遥一望，更不是在战死的风沙里。燕之，真好。爹，您光夸江将军，没瞧见阿姐那眼珠子都快掉人家身上了。昭妍这些年为了躲那个位置，吃了多少苦，爹心里清楚。既然你们两个情投意合，下月初8，我翻过老黄历了。那天是天赐的良辰，咱们沈家不求荣华，只求这一份全乎。谢岳父大人成全。燕之在此起誓，此生若负朝颜，天地共弃，此生不得心安。胡闹！你要好好活着，才算不负我。父皇，儿臣恳请父皇将沈氏许配给儿臣。殿下，夜深了，陛下还在气头上，你先回吧。沈朝颜，你是姑的，这一生姑绝不容许江燕之娶你。混账东西！你刚才在朕面前求什么？要抢江燕之的未婚妻？你是疯了还是被鬼迷了心窍？父皇，沈朝颜乃国师钦点的皇后面相，是我东宫之主的辅星。那江燕之不过一介武夫，她如何配？住口！江家世代忠烈，江燕之满门父兄皆死在关外，他为大梁守了多少年的国门？你看中哪家的贵妃不好？哪怕是王公贵族，朕都随了你。可你偏偏要去动江燕之的婚事，你是嫌这大梁的江山太稳了，还是嫌朕给你的恩宠太多了？她是我的，本就该是我的皇后。朕今日就把话撂在这儿，你若是敢动江家的婚事，这太子的位置你也往后不必待了。滚回你的东宫反省，没有朕的旨意，不许踏出半步。沈昭妍，你是我的，谁也抢不走。老管家，江将军都搁这站了3个时辰了，连口水都不肯喝，这是要把咱们沈府围起来啊！嘘，江将军这是在护着咱们大小姐，生怕东宫那边偷偷派人过来找麻烦。昭妍，这样入宫，那厮虽被陛下禁足，但皇宫之内到处都是他埋下了眼线，凶险难测。没事的，胭脂，我只是去送次药，很快就回来了。好吧，那我随你一起去。胭脂，我只是入宫给皇后娘娘送药，片刻便会出来，你且放宽心。孤狼在外，虎狼在内，我就在此处守着，一步不走，谁也别想把你从我眼皮子底下夺走。昭妍，记住了，有事立刻吹鼓哨，我就在宫门门口，一步未离。胭脂的预感向来精准，哪怕已经被陛下惩戒禁足，谢灵估计还是不肯放过我。果然还是来了。昭妍，为了给皇后送药，你倒是不顾闲言，不避嫌隙。臣女见过太子殿下，殿下若无要事，请让路，臣女需即刻出宫。沈昭妍，
你好狠的心啊！你是孤命中注定的妻，你怎么敢擅自驾驭江燕这一介武夫？太子殿下慎言，您身为大梁储君，当众纠缠臣子未婚妻，此事若是传扬朝野，于殿下体面，于东宫威仪，皆是不成体统。沈朝言，只要孤愿意，江燕之明天就可以死。赵言，等这一阵风头过去，孤自会想尽法子安顿好于芷若，不会委屈你分毫。可你够了，谢霆，不必再拿我当做你夺权上位的借口。你只是想利用我，来做你朝堂争夺的挡箭牌。谢灵，你可真是一如既往的自私凉薄呀！殿下，不必再用我做借口。你口口声声说我是你的命中妻，可你所谓的深情，到底给了谁？只有你自己清楚。你若是真心想保护于二小姐，就不该任由她被国师指就什么破面相，更不该在众人羞辱她时，为了你那所谓的储君面子而冷眼旁观。谢灵一边拿我当挡箭牌，一边看她受苦，你这种自私的爱，真叫人作呕。莫要再重走梦里的路了，没人会再心甘情愿当你的盾牌，死在你的冷眼前。沈朝言，你究竟知道什么？你也入梦了，对不对？殿下，请你让开。住手！你在做什么？住手！你想干什么？方才在坤宁宫，我算准了时辰，落下帕子，追来的宫人刚好能把娘娘引到此处，听到谢灵的狂妄之言。母后，你替儿臣解释。解释你如何为了你的一己之私去抢江家的未婚妻？你眼里还有没有王法？还有没有本宫？你是大梁的太子，你的言一行都关乎社稷，你竟做出这种事情，你这太子是不想当了吗？你真的是要气死本宫！娘娘晕倒了，快传太医！快呀！这次我一定要将幸福掌握在自己手里。胭脂，等我。江胭脂，你疯了！你在干什么？擅闯皇宫可是重罪。昭言，你迟迟未出，那内侍又说娘娘晕厥，殿内封锁，我怕你有危险。太子可有纠缠你？他是不是又对你说了什么？有啊，他说要我在这宫里待一辈子呢。昭言，我等不及了，我现在就去禀告陛下。傻瓜，梦里都等过来了，如今还在乎这一会儿半会儿？刚开玩笑呢。皇后娘娘突然晕倒，谢灵现在自顾不暇，哪有功夫纠缠我？我半点亏没吃。那就好，没什么事就行，不然我一定不会放过他。陛下，太子今日当众逼迫江将军退掉与沈家小姐的婚约，言语强硬，咄咄逼人。他当真为了一个女子，罔顾忠良，不顾朝堂大局，千真万确。你先退下吧，传太子。不知父皇叫儿臣来，所谓何事？跪下！你这个逆子，为了一个女人，你竟敢去逼迫忠臣之子，你眼里还有没有朕？还有没有这大梁的律法？朕现在就想废了你这太子之位，你德不配位。父皇息怒，儿臣知错，但儿臣是母后唯一的骨肉。你就是仗着朕爱你母后，舍不得动她留在世间的血脉。下去吧，若有再犯，朕绝不轻饶。大喜！沈姑娘、沈大人，宫中传出消息，皇后娘娘凤体大安，更有喜讯，娘娘已有3个月的身孕了，圣上龙颜大眷，大赦天下。皇后有孕，这在梦里是不曾发生过的事。谢灵，你处心积虑想要的太子之位，怕是要坐不稳。国师如何？恭喜陛下，贺喜娘娘。东南方祥云缭绕，瑞气升腾，此番胎相安屯，此子福运绵长，乃是大梁难得的有福之人。哈哈哈哈哈！好一个地星闪耀！
孤老来得子，此乃天佑大良。传旨下去，坤宁宫上下赏赐翻倍。沈姑娘救治有功，赐金1000两。皇后的身体正值壮年，如今我以灵药养好了她的顽疾，帝王独宠之下，有孕自然是水到渠成。谢灵，你最引以为傲的太子身份到此为止。殿下，外头都在传娘娘腹中是位皇子，百官们已经开始往坤宁宫送贺礼了。姑这段日子潜心政务，难道还堵不住他们的嘴？殿下，春日宴救于小姐之事，已让天下人认定您偏宠于二小姐，而夺臣妻的流言更是伤了军心。现在娘娘有孕，那些惯会见风使舵的，自然要另投明主了。沈昭言，你以为你就赢了吗？好戏现在才开始。这碗燕窝是谁送来的？回沈姑娘，是东宫那边送来，说是给娘娘安神的。谢灵，你终究是坐不住了。孽障！竟敢对你母后和未出世的幼子下此毒手，姑怎么有你这么个丧心病狂的畜生！你不必再解释了，传旨，剥去谢灵东宫职权，即刻前往封地。无旨，此生不得回朝。无忌，当真是叫我刮目相看。回去当真要好好奖励一下宝儿了，总能寻些稀奇古怪的东西来。国师大人，您在此处是在等臣女吗？沈姑娘，命定的事情不会改变，多谢大人指点，臣女明白了。变的是人心，不变的是天道。国师说的不错，即便我救了皇后的命，即便谢灵被废除，可有些既定的轨道，终究是凡人拉不回来的。娘娘疯了！10年30有4，即便养好了身体，即便万般小心，皇后还是难产而亡，连日晷停下的位置都与上辈子一模一样。娘娘走后没多久，陛下也走了，一切仿佛又回到了既定的轨道。姑去陪他了，依诏将士辅助右军。圣上驾崩！燕之，你瞧这天，山雨欲来，要变天了。娘娘，逆贼已经攻到石阶下了，江将军他……放心，乱臣贼子进不来。只要江将军在，这门他就进不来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沈昭言，你终于复起，在那场梦里孤宠了你8年，没成想重来一回，你我竟得此下场。太子殿下记错了，不是你我，而是你得此下场。前世我死在你的冷眼下，未能亲眼瞧见你从人极之巅落下，而今我终于看清了。沈朝言，你觉得你逃掉了？你觉得江夜只能护你一辈子？前世姑下旨追封你为圣宪皇后，本意是想将你葬入皇陵，生生世世与姑同穴而居。可是你的尸身就被江夜之带走了，是他让你死后都不入皇陵。那真是太好了，若是死了，还要在那暗无天日的皇陵里与你谢灵待在一起，那才是痛苦。怎么？你很开心？你没能葬入皇家陵寝，你居然很开心？谢灵，比起与你合葬，我更宁愿在塞外的风沙里化作尘土。谢灵，不论前世还是今生，
我沈昭言从始至终都不曾想进那痴人的皇宫一步，死后能随心所欲，不入你谢家的皇陵，不与你谢灵在一起，甚好。甚好是什么意思？任命入宫的那一年，我也曾有过期待，我也曾想过，只要我做得足够好，或许能换你一次回眸。为后的那8年，我事事周全，从未懈怠。可你到死，连一个名分，一个美名都不愿与我。沈昭言，姑只想知道，在那8年里，你可曾爱过姑？爱，殿下，你不会喜欢我的回答的。你回答过沈昭言。于二小姐，你若是想进去见他最后一面，便快些去吧。晚了，这大门怕是要落锁了。沈姑娘，这个给你。多谢于二小姐好意，只是今日出门得急，我未曾带帕子，怕是没什么能与你交换的。沈姑娘，你可是因为太子殿下才讨厌我的。我现在已经不喜欢他了，真的，我也不求什么富贵了，我只想安安稳稳的待在家里，所以你能不能不要嫌弃我？那天在行宫，在场那么多人，只有你肯跳下水救我。上一世的他也曾这般卑微的求过谢灵，可谢灵为了江山名声，亲手送他上了绝路。于他而言，不记得那个血淋淋的噩梦，想必也是一种福气，并非嫌弃。只是于二小姐，许多事是我无法言明，你也无需知晓。愿此生珍重。那你也珍重。沈姑娘，别来无恙。国师，我始终认为自己的幸福应该掌握在自己手里，你说对吗？善，好一个我命由我不由天。依着先帝遗诏，燕之扶持幼帝登基，一时权倾朝野。母后，先生教的名为邦本，儿臣已记下了。幼帝日渐明懂事理，他尊燕之为相父，亦尊我为母。昭言，这小子越来越难管了，气得我心口疼，你快帮我揉揉。堂堂一个大丈夫，怎的这点气都受不住？这一世山河太平，智儿在侧，愿此生了无遗憾，故人自有相逢时。